上周末，我们一家人去了一位退休的老教授家，参加他的70岁生日聚会。他家住在北卡首府罗利地区一个很典型的传统美国中产社区，不像现在新建的小区，房子普遍很拥挤，院子特别小。这些90年代建的大房子，土地都很大，房子之间间隔比较远，房型也很多样。这位老教授喜欢收集旧物，他家门口挂着一台100年前的电话机，他爷爷奶奶传下来的。他爱收集旧钟表，自己修修弄弄都还能用。他喜欢从世界各地搜罗奇奇怪怪的东西，家里像博物馆似的，东西特别多，但我不好意思多拍。孩子们在后院玩，他家的院子非常大，整个院子用木头篱笆围起来了。院子另一头都是树林，有点望不到边界了。树非常高大，像生活在森林里。院子中间有一块菜园子，谁说美国人不种菜的？他们也种，只是通常他们是辟一块地方种一点作为爱好，不会把整个院子全拿来种菜。他这块菜地目前暂时只种了一小部分，毕竟年纪大了，慢慢来。这位教授很崇尚自然，院子里哪棵树上住着松鼠，哪棵树上住着猫头鹰，讲起来如数家珍。他本身是化学领域的教授，但由于他的理念，他不使用化学除草剂，地上有许多杂草对他来说也无妨。他就喜欢原生态，喜欢与自然和谐共处。这棵无花果树上已经结了不少小无花果。我10年前也尝试种过一棵无花果树，没种活。教授特地拿出了他初中时候用的天文望远镜，本来想着可以让孩子们看看月亮，可惜阴天看不了。这半个多世纪前的家用天文望远镜，当时应该算是很先进了。他们小时候真幸福。我初中时对天文特别感兴趣，可是我从来不敢想能有一台自己的天文望远镜看星空。这位教授这次生日请了许多亲朋好友，里面有一位是他高中时的同班同学，友谊竟能如此长久，真是难能可贵。大部分人都手拿啤酒饮料在屋里聊天，天气很舒服，我和孩子们就一直在后院玩，大家都挺随意的，氛围很轻松。教授还时不时拿出他的新奇玩意儿来展示给孩子们。傍晚，教授开始生火烤鸡腿，他烤了好几轮鸡腿，据他说，这些鸡腿腌制了24个小时，味道确实很好。我总共吃了3个鸡腿，1个热狗，外加各种沙拉，很饱。吃完饭再唱生日歌，吹蜡烛，吃蛋糕。我分到了一大块胡萝卜蛋糕，最后吃撑了。这2棵小苗有点来头，是我女儿去参加了一个公益性质的针对 K 到12年级学生的 STEM 展，在北卡州大农学院的一个展位上，孩子们可以免费领取植物小苗。我女儿选了1棵番茄苗和1棵薄荷苗。女儿说，他们没说这是什么品种的番茄，那看来得种出来才知道了，就当开盲盒了。枝干上根须很多，看上去生命力挺强的，不知道有没有什么科技含量在里面。把它单独种到5加仑的盆里，精心照顾。旁边长方形容器里是我几天前撒的葱的种子，还没有发芽。女儿说这个薄荷叫巧克力薄荷，我心想这不是一种冰淇淋的口味吗？一查还真叫这个名字，经常被用来作为香料用于烹饪。既然是一种薄荷，应该可以有一点驱赶苍蝇的作用吧。于是我把它种在了黄瓜边上，因为我有瓜石蝇的困扰。查了一下，它种了以后每年都会长，那可太好了。黄瓜藤都还没爬开，居然已经开始结小黄瓜了。
黄瓜的叶子边缘不知为何有点发黄，有点担心起来，可不要得什么疾病啊。这个 Costco 买的黄瓜苗，希望不要让我失望。还有3棵 Costco 买的番茄苗，每天都以惊人的速度在生长。青椒苗这么小就已经开始结小青椒了。我在菜床里撒的香菜种子也已经开始陆续发芽了。我小时候其实特别讨厌香菜，现在却希望能实现香菜自由。果然人都是会变的。若不是因为我花粉过敏，春天会是我最喜欢的季节。